我们等了两年时间 AMD 的Ryzen 4终于来了，我们这一次拿到了 Ryzen 7000系列的最新处理器 Ryzen 9 7950X 和 Ryzen 7 7700X。 这7000系列的看点可不少啊，既上了 Ryzen 4架构，也上了5纳米工艺，单核频率甚至能够飙到 5.7G 了啊。那一如既往的呢， AMD 就在发布会上非常的嚣张，哎，又是宣称这个 13% 的 IPC 提升，又是说可以降低 60% 多的功耗，哎呦，这听起来是相当牛逼啊。那这两年磨一剑的 Ryzen 4架构到底是个什么水平呢？这个 Ryzen 7000系列的 CPU 能不能再续辉煌，再次干翻英特尔呢？我们今天就来好好分析一下吧。如果你看一眼这一次的新 Ryzen， 你就会发现它几乎啥都换了，架构从 Ryzen 3换到了 Ryzen 4， 工艺从台积电7纳米换到了5纳米，甚至接口和封装也换了，用了整整6年的 AM4 接口终于是寿终正寝了，给它换成了 AM5， 借此 AMD 也是把处理器底下的这些针脚啊给转移到了主板上了。现在的7代 Ryzen 和英特尔一样成了 LGA 封装的了，换了 LGA 之后呢，处理器的顶盖也要重新设计了。新的这个顶盖我还觉得挺酷的啊。内存这一块呢，7代 Ryzen 也终于换用了 DDR5， 算是 AMD 迈出了一大步吧。只不过它只支持 DDR5， 哎呀，这就有点尴尬了啊。装机成本上肯定是比起 DDR4 有点亏的啊。那规格上讲呢， AMD 这一次在核心数量上依然没什么变化，最高的 7950X 还是16核32线程，只不过受益于台积电5纳米工艺，它的频率高了很多啊，单核睿频 5.7G， 全核 PBO 下我们实测也可以达到 5.1G 了，比起 5950X 高了一大截， AMD 终于在频率上赶上英特尔了，真是相当的生猛啊。除了大幅超频之外呢，这一代锐龙的另一个提升就来自新的 Ryzen 4架构了。来，我们好好看一下 Ryzen 4是个啥玩意儿吧。从表面上看啊，这7代 Ryzen 好像跟之前长得是差不多呀，依然是两颗独立 CCD 加一颗 IOD 的基本结构。但是啊，这一次的 CCD 和 IOD 都做了一些改进，每一颗 CCD 还是8个核心，还是共享32兆的三环，但 Ryzen 4每个核心的二级缓存从 Ryzen 3的 512K 升级到了1兆，当然增大缓存呢也伴随着一些代价， L2 和 L3 的延迟都有略微的增加。而更大的升级则是来自每个核心的内部啦，尤其是在核心的前端，也就是取纸和解码的阶段， Ryzen 4相较于 Ryzen 3改进了分支预测单元，进一步增大了 OP 缓存，从原来的 4K 条提升到了 6.75K 条 OP， 现在的每个时钟周期都可以输出9条 Micro OP 了，这个前端的改进还是挺可观的啊。相对应的呢， Ryzen 4的 ROB 条数也从 Ryzen 3的256条进化到了320条，但是比起英特尔和苹果的500多条还是略微少一些的。执行单元上呢， Ryzen 4也有小幅的改进，整数和浮点的寄存器都更大了，同时还加入了对 AVX512 指令集的支持。不过相比于前端啊，这个执行单元的进化幅度还是比较小的啊。如果说 Ryzen 4的 CCD 部分是在 Ryzen 3的基础上适当的进化，那它旁边这颗 IOD 核心就简直堪称天翻地覆了啊。首先 Ryzen 7000终于标配核显了，哎，一个两 CU 的 RDNA2 亮机核显。我们实测了一下 TimeSpy 能够跑到730分，相当于 GTX 650吧，和隔壁12代的台式机核显差不多的水平啊，提供不了什么性能，但是没显卡的时候呢至少可以凑合用一下。 AMD 把这一颗核显放在了 IOD 里，和 CPU 部分分隔开，这一点还是和英特尔不太一样的。有趣的是啊，这个小核显居然还支持 DP2.0 哦，人家4090都还不支持呢啊。另外啊，新的 IOD 也提供了对 DDR5 内存和 PCIe 5.0 的支持，总共提供了28条的 PCIe 通道，同时还加入了继承自6000系列移动 APU 的功耗管理方案。为了塞下这么多的新东西啊，这颗 IOD 的制造工艺也从 GF 的12纳米升级到了台积电的6纳米，哎，这个工艺提升还是挺给力的啊。那么 Ryzen 4在前端上面的升级到底能带来多大的性能提升呢？ AMD 在发布会上给出的 IPC 提升是 13% 啊，听着似乎也不少了，对吧？这要是再加上频率上的提升，那不得爆炸强吗？哎，你别着急，它这个宣称的 IPC 呢，似乎有那么一点点猫腻啊。你看看它里面包含的项目啊，什么各种游戏，对吧？还有 Geekbench， 这里面怎么什么都有啊？这 IPC 的计算方法还真是独树一帜了。
那为了看看 AMD 到底有没有在打马虎眼，我们统一定频四 G 赫兹跑了一下行业标准 Spec 2017，算了一下 Spec 里Zen 4相比Zen 3的 IPC 提升是6%，就挺尴尬的啊。实际上呢，Zen 4的这个 IPC 依然没有打过12代的 Golden Cove 大核。对于等待了整整2年的我来说呢，稍微有点失望吧。那具体的子项表现，这里给大家展示一下。其实 Zen 4在整数部分的表现还可以啊，很多的整数子项性能都是要强于英特尔的。那对于消费级平台的日常使用来说呢，整数确实要比浮点要用的更多一点，这块也算是 Zen 4的一个优势吧。那我们也测了一下 Zen 2和 Zen 加，来看看这个 Ryzen 一路下来的纵向的进化幅度。这里面的 Ryzen 提升最大的一代是 Zen 3，你想想这 Zen 2和 Zen 3只隔了1年的时间就能带来 18% 的 IPC 提升，当时是很惊喜的。 Zen 2也不错，哪怕和半代的 Zen 加比也提升了 10%， 所以 Zen 4这个2年 6% 确实还是菜了一点啊。那我就希望 AMD 是裤裆藏雷吧，把惊喜留到下一代行吧。虽然 Zen 4的架构提升幅度不是很大，但是 5.7G 的频率确实是高的离谱了。那这也让我对于期待 Ryzen 的最终性能非常的期待。那不如我们现在就把测试端上来吧。先说一下测试平台，主板我们用了 ROG 的 Crosshair X6000E Hero 主板，那么这个板子是配备了18+2项，可以提供110安的供电啊，对付 Zen 4肯定是根本没有任何压力，对吧？ ROG 的主板比较让我喜欢的一个是 BIOS， 另外一个就是各种小细节，像是显卡和 M.2 槽都是快拆的设计，这个就解决了装机时候的一大恶心事儿吧。还有它的这个前置 Type-C 接口是支持60瓦快充的。今年的板子还标配了一个 PCIe 5.0 的硬盘拓展卡，哎呀，虽然我觉得我应该用不上就是了啊。内存呢 ，X670 平台全部都是用的 DDR5， 那我们这一次用的是芝奇的 32G6000C30。AMD 在这一代 Ryzen 上给内存引入了一个新标准，叫 Expo， 这个其实就相当于 AMD 这边的 XMP 认证吧。因为 XMP 是英特尔出的嘛，难免 A 加开 XMP 就有可能会不兼容，对吧？那么有了 Expo 标准之后呢，就可以有更多的内存厂商针对 Ryzen 平台专门优化内存了。像我们这次用的这个条子就是 Expo 认证的。测试用的散热是 VK 的 GL360 水冷，而显卡为了避免 GPU 瓶颈还有散热造成的影响呢，我是搭配了一张 ROG 的水冷3090 Ti。 我是特意要了一张水冷卡，因为水冷可以一直保持在一个频率，风冷你不拉曲线的话呢，游戏可能跑一会儿 boost 就掉下去了，这就会影响到我们测 CPU 了。最后电源我们用的是 ROG 的雷神1600瓦，虽然这个机器装出来还挺酷炫的，但我一想到这个4090马上就要来了，就感觉这套配置索然无味了呀。哎呀，这个显卡跑完这一轮就要过时了呀。那这一次参与对比的 CPU 呢，不光有隔壁12代的 i7 和 i9， 还有上一代的 Zen 3，以及我们加了一颗 5800X3D。这是一颗非常特殊的 CPU， 用了 3D 堆叠缓存，8个核给了96兆3环啊，据说它的游戏性能很强啊。那会不会出现一些意外状况呢？哎，咱们先别剧透，先来跑一下 Cinebench 223的渲染，看一下 Ryzen 7000系列的这个单核还有多核的表现吧。果然得益于频率的大幅增长啊，这个 7950X 和 7700X 的单核性能都有着超过 25% 的巨大提升啊。 7950X 单核已经可以突破2000分了，还是非常强的啊。但是由于隔壁的12代大核也是强的离谱，那这样一比下来呢，七代锐龙好像就没有什么优势了啊。这多核部分呢依然是 Ryzen 的传统强项，毕竟物理16核还是不跟你开玩笑的啊。那 7950X 是跑出了38000分以上的惊人成绩，相比 5950X 提升了 32%， 比起这个 12900KS 那是强到不知道哪里去了啊。 7700X 的多核能跑到20000分，放在今天可能没有那么惊艳吧，但是相比上一代的 5800X 还是能强不少的。功耗和温度方面呢， Zen 4的功耗控制还挺不错的。 7950X 跑38000分的同时呢，功耗也就没有比 5950X 高多少，能效比起疯狂超频的 12900KS 还是很有优势的。那不过这个 7700X 和 12700KF 比的话呢，就比较一般了，毕竟英特尔有小核这种刷高多核性能的神器啊，只要别死命超频，能效上你还是很难干过的呀。温度方面就略显尴尬了啊，我们的两颗7000系的 Ryzen 360水冷的烤鸡温度都能够达到94度，这看起来显然不太健康，对吧？这个其实就是现在的 PBU 策略了，你拿什么散热去压它都是压在90多度啊，它在限定的温度下给你 boost 到它能够实现的最强性能。你要这么解释也说得通吧，但反正就看着很难受就是了，你说对吧？果然啊，架构不够，频率来凑嘛。
Zen 4的高频还是给它最终的性能带来了不少看头的。那我就特别的好奇，这样一颗高频处理器在游戏里能带来怎样的表现呢？来，有请我们这一次的超豪华游戏测试。这次我们非常认真地设计了游戏测试，总共包含28款游戏，从时下热门的在线游戏到策略类游戏，再到各种3A大作，里面是什么类型的游戏都有啊！我们争取这次给大家呈现一个完整的游戏性能。最后啊，我们会结合所有这28款游戏，得到一个 CPU 游戏性能的综合百分比。有一说一啊，这工作量实在是太庞大了，这测的差点没把我累死啊！怎么说，这3连是不是也记得先给我一下啊？关注要不也先点一下啊？完事之后呢，再来我们的这个淘宝店，对吧？哎，极客湾的店买点周边支持一下。哎，这个鼠标垫看着就不错啊，要不考虑一下。每一款游戏的测试流程设计上啊，我们也花了很多时间来研究。一方面你要考虑到控制变量啊，每一场游戏的情景必须可以完全的复现，哎，光是要做到这一点对于有些游戏来说就很难了。二呢，是要考虑到实际玩家的负载，咱们也不能为了控制变量就在训练场溜大圈，对吧？肯定是要测有一定负载的场景的。那基于这两个理念呢，我们就针对很多游戏设计了独特的测试流程。比如像 Apex 呢，我们就拿伺服的机器人电商插件来做测试，然后把负载调整到和官方线上实际打起来差不多的水平。那毕竟 Apex 这个游戏只有打起来的时候才是真正考验性能的时候嘛，那这样测肯定要比你直接测跑图啊，或者是这个训练场要来的更有意义一些，对吧？除了测试流程之外呢，我们还重新布置了一下小飞机的 OSD 显示，加大突出的帧率，加入了帧时间曲线以及 GPU 占用率啊。那有的傻孩子就要问了，你测个 CPU 为啥要看 GPU 占用率呢？哎，你可能不知道啊，你是可以通过 GPU 占用率来判断有没有 CPU 瓶颈的。如果游戏里面你的 GPU 没吃满，那10有8九就说明 CPU 在受苦了。行了，这个说明有点长啊，那咱们就别逼逼了，赶紧开始游戏测试吧。首先我们来看一些热门的线上游戏，包括一些高帧率的竞技游戏表现怎么样。一上来我们就测了 Apex。Apex 的优化其实是非常好的， CPU 之间都不太能够拉开差距。比较尴尬的是2颗7代 Ryzen 和2颗5代 Ryzen 在这里没有任何的区别，帧数基本上是差不多的，没什么提升，反而是隔壁12代的表现要来得更好一点啊，这上来就当头一棒是吧。好在 CSGO 的性能上 Ryzen 就体现出优势来了， 7950X 和 7700X 都要比12代表现更好，比起 Zen 3更是强了一大截。 7950X 跑 CSGO 甚至已经接近800帧了，实在有点离谱啊。同样是起源引擎的 Dota 2， Ryzen 的表现也还行啊，可以和12代打一架，但是我们发现啊，反而是 5800X3D 在 Dota 2里非常的强势，甚至吊打了7000系啊，应该说 Dota 2受缓存影响还是比较大的。撸啊撸的表现，这两颗新 Ryzen 也很不错，激烈团战已经可以跑到300帧以上了，最低没跌下过200帧，哇，这个表现相当可以啊。相比之下呢， Zen 4在塔科夫里的表现就一般般了，比起 Zen 3似乎没有太大的提升啊，相比12代也没有明显的优势。有一说一啊，塔科夫这个游戏的优化非常成问题啊，所以跑出来的性能还是有点玄学的啊。我们还测了命运2，这里面Zen 4的提升就比较大了，7700X 甚至比起 5800X 快了 40% 啊，飙到200帧以上啊。但与此同时12代在这个游戏里表现也很好，哎呀，这就让Zen 4显得没有那么惊艳了。不过在吃鸡里 Ryzen 总算还是干翻了12代，表现还不错啊。结果你一看这个 5800X3D 啊，吃鸡的表现比7000系还要强啊。包括守望先锋里面我们测下来最强的也是 5800X3D 啊。那所幸除了 Zen 3以外的所有这些 CPU 呢都能够去接近400帧的帧率去跑啊。不过守望先锋马上要出2了嘛，到时候的压力应该也会再比这个更大一点啊。然后是这个列表里唯一的 MMORPG FF14 的优化好像还是不错的啊，所有这些 CPU 呢都不太能够拉开差距啊，这个应该说是件好事了啊。相比之下呢，原神的 CPU 优化就比较拉垮了，平时锁60帧你看不出来，解锁帧率之后你就会发现这个问题还是挺大的啊。5950X 跑个 1080P 的须弥城甚至都跑不到100帧啊，最低甚至能掉到50帧以下，哎呀，实在是太惨了。其实原神的 GPU 要求不算很高的，甚至 2060S 就能带动 4K60帧了，但是 CPU 的要求真的有点过分啊。
主要还是驱动开销上的问题吧。Zen 3在这里的表现尤其的惨，相比之下呢，12代和 Zen 4的表现都要比 Zen 3强不少，但是最让人惊喜的还是 5800X3D， 相比 5800X 甚至高了 40% 多的帧率，哇，这也太离谱了。这些热门的线上游戏总体看下来呢， Ryzen 7000系的主要优势还是在一些超高帧率的竞技游戏里面，像是这个 CSGO 啊，还有撸啊撸，这些都很强。其他游戏的表现呢，其实也就那样吧，跟12代差不太多，很多游戏7000系甚至是输给 5800X3D， 这个是我没想到的。接下来我们又测了一些策略类大战场类的游戏，那这类游戏的特点呢，就是同屏的物件特别多，有大量的绘制调用需要 CPU 去处理的，通常都有很大的 CPU 性能差距，尤其是城市天际线啊，那这个是我们的老朋友了。像这种几十万人口的大地图，你一旦拉个近景开个三倍速，哦呦，直接就卡到爆炸呀。在这里呢， Zen 4的表现虽然比 Zen 3强一点，但远远不及12代酷睿，也远远不及 5800X3D， 7000系的表现真的非常的一般啊。全面战争战锤3的表现呢，7000系的锐龙也是不如12代酷睿的，性能相比5000系没有任何的提升啊，不过差距没有像天际线那么大吧。奇坎2里面同样也是12代酷睿更强一点，7000系比5000系强啊，但也就那样吧，它既打不过12代，也打不过 5800X3D。同样帝国时代4里面呢，七千系的锐龙也是略输12代的水平，不过这个游戏倒是优化的很好，其实各家处理器的水平都差不多吧，唯一的例外是文明6。哎呀，文明6里面这个 Zen 4总算是扬眉吐气一回了，性能上反超了12代酷睿了，表现还不错。这样看下来的话呢，这个策略类游戏 Zen 4好像普遍一般般啊，没有像它高帧率竞技游戏里面那么强势的存在了啊。那要不我们再来跑一些其他的3A 大作看看吧。首先就是二等法环，你沿着尼姆格夫这条大路走，这个压力还是不小的，解锁帧率之后呢，对 CPU 的要求还蛮高， Zen 3在这里就只能跑到100帧左右了。那相比之下呢， Zen 4的性能还算不错吧， 20% 多的提升还是有的，但依然不敌逆天的 5800X3D。再看看赛博朋克2077，那最近因为边缘行者的动画的关系啊，又有不少人回来玩了。那其实 1.6 版本的2077优化已经比刚出的那会儿好很多了啊，但是硬件压力还是不小，只不过它高的是图形负载啊，尤其是开了光追之后，压力更多会给到显卡上， CPU 的差距真的不是很大，至少在最高画质下，这几个 CPU 的表现都差不多啊。低画质也许能拉开一点点差距吧，但是你用这种配置，我就默认你开高画质玩了吧。另一款大作《战神》作为 PS4 移植的游戏，优化倒是相当不错，参测的每一款处理器帧数都能跑到接近140帧，性能上是大差不差吧。相比之下，同样来自 PS4 的蜘蛛侠优化就要差一些了，由于开放世界的特殊性啊，快速荡过大城市的车水马龙对于 CPU 的压力还是蛮大的。 Zen 4在这里的表现要比起 Zen 3确实更好一些，但奈何12代太强了，咱们的7000系也只是能够接近 12700KF 的水平，依然打不过 12900KS。 接着我们又玩了 F122，Zen 4在这个游戏里也一样是要比 Zen 3来的更强一些，不过和12代比起来同样也没什么优势就是了。地平线5的表现也是各家差不太多，这个游戏的瓶颈目前也是在显卡上的，我感觉要等用上这个4090之后啊，这些 CPU 才能拉开一些差距啊。大表哥2的情况就有点离奇了，锐龙7000系甚至在这里输给了5000系，哦呦，让我百思不得其解啊。同样的，在生化危机村庄里，新锐龙的表现也是一般般啊。当然了，这个游戏的优化非常好，处理器之间呢也确实拉不开什么差距就是了。那说到优化这个事儿呢，就不得不请出我们这儿的神仙了，微软模拟飞行。哎呦，这个游戏是真的牛逼啊！5800X加3090 Ti 跑个 1080P 只有50帧，这也是绝了。不过这个优化已经比首发那个时候好一些了，那玩意儿好像只能跑30帧呢。两颗7000系的 Ryzen 在这里的表现倒是不错，打赢了12代酷睿，但真正的赢家依然是 5800X3D。 接下来我们也跑了孤岛惊魂6，这一次就是12代酷睿更胜一筹了。锐龙7000系虽然强于上一代，但是强的有限吧，并且同样也没有打过 5800X3D。无主之地3里面7000系的表现倒是还可以，比起5000系有非常大的提升，但依然不敌 5800X3D 啊。杀手3不是很吃 CPU， 基本上各家都差不多的水平，然后地铁离去也是一样的情况，压力都在显卡上面了， CPU 的表现基本上都是一样的。这些 3A 大作测完啊，情况也和前面类似吧，感觉7000系就那样啊，相比12代并没有太大优势，很多时候都是输给 5800X3D 的。总体测下来，我们算了一下， 7950X 和 770X 相比 5800X 的游戏性能综合高了 12%， 乍一看感觉还可以啊，但是你和12代一比，
然后再和这个580X3D 一比，哎呀，你就觉得这个七线系锐龙这个游戏性能还是有点普通了呀，反正没啥惊喜就是了。我觉得对于游戏玩家来说，倒是不如期待一下明年的780X3D， 如果有这个 U 的话啊。毕竟我们现在已经看到了缓存对于游戏性能的重要性，那七千系的高频特性再去搭配 3D 的大缓存，感觉游戏性能会很有看头啊。除了性能提升之外呢， Zen 4这一次另一个大改变就是加入了 AVX512 指令集。乖乖，隔壁英特尔刚屏蔽上呢，你这就加入了？故意唱反调是吧？AVX512 对于 HPC 可能会有一些用啊，有些科学计算啊，包括深度学习可以用 AVX512 来跑啊。不过我也问了从业的相关哥们儿，似乎能用 AVX512 的场景很多都可以用 GPU 来跑，那效率还可以更高一点。消费级这一边呢， AVX512 的用途就比较少了。我所知道的就是模拟器可以用上 AVX512， RPCS3 也就是 PS3 模拟器已经支持了。那我也是解锁了帧数，跑了一下经典游戏《神秘海域2》，结果这个 AVX512 啊确实很有用啊，七千系锐龙比起五千系锐龙的帧率高了一大截啊，提升超过40%。现在这个游戏在 Zen 4上已经可以60帧运行了。但尴尬的是，七千系这个开 AVX512 的超强性能，其实还不及12代不开 AVX512 跑出来的性能啊。那只能说 RPCS3 对 AU 并不是很友好吧。那由于 Zen 4在 BIOS 里没有 AVX512 的开关，它默认就是开了，没有办法关掉它，我就没法对比开关前后的这个性能提升了。但是我想办法找了一颗首发的 12900K， 通过刷黑码强开了12代的 AVX512， 这个必须要关闭小核才能开。你可以看到关闭小核之后，模拟器的性能还是受影响下降了不少的，但是开了 AVX512 之后呢，性能确实提升很大，差不多把关闭小核的性能都弥补回来了，还能再快一些啊。与此同时，你还可以开启全宽度的 AVX512 进一步的提升性能，但是这个选项 AMD 开了就没用了，因为 Zen 4这一次的 AVX512 是做了点限制的，它最高只有256宽度，不支持全宽度。 AMD 那边给到的解释是为了降低发热，因为满血的 AVX512 功耗太高了，跑着跑着只能降频。实测 Zen 4的 AVX512 确实开和不开，烤机的这个频率啊，还有温度啊，功耗这一些啊，都没啥区别啊，相当于保证了兼容性的同时不要带来太高的发热，这个也算能理解吧。跑完了模拟器，再来看看生产力方面的表现吧。 Blender 里面 7950X 还是非常强的，轻松秒杀全场。 7700X 也比原来快了不少，但是比起有小核的英特尔还是差点意思啊。Adobe 的全家桶里面呢，锐龙7000凭借强大的单核性能也算是赶上12代的步伐了，相比锐龙5000强了很多啊，尤其是 PR 和 Lightroom 的表现。 7950X 由于单核多核都很强，它是可以轻松保持领先了。包括达芬奇里面也是 7950X 的表现最佳，然后 Handbrake 的转码里面 7950X 也有很不错的性能，对于视频创作者来说，这颗 U 还是非常强大的。相比之下呢， 7700X 大多数项目还是要逊色 12700KF 一些接的。不过有一个特例，就是游戏开发虚幻引擎的光照烘焙，7700X的发挥似乎也不错，比起 5950X 和 12700KF 都要更强一些。不过 Unreal 里面表现最好的还是单核很给力的 12900KS 啊。最后我们也用 VS 跑了一下 C 加加编译， 7950X 依然没有悬念的全场最佳， 7700X 的表现也不错，可以比 12700KF 略快一些。而总体看下来，两颗 Zen 4相比上一代 Zen 3在专业软件里的提升还是蛮大的啊。但是比起12代的话呢， 7950X 非常强， 7700X 就只能说和 12700KF 半斤八两吧。好了，时间已经剩的不多了，但我们还有一个悬念没有揭晓，就是这个七代锐龙超频能力如何呢？我们实际超了一下，感觉它这个 5.1G 的末频就已经太高了，很难再往上超了。这颗 7950X 在 1.325 伏的电压下，我们用水冷最高能够超到一半 5.375G， 另一半 5.35G， 那这个时候的 R3 跑分已经可以突破40000分了啊！但是说实话，相比 PPU 的38000分真的没高多少啊。处理器本身倒是还能超，但是导热限制了它的潜力，这时候你看它的核心温度已经98度了，实在没办法再往上跑了，更极限的超频只能靠液氮了。虽然这个 Zen 4的超频是出厂灰烬，折腾空间不大，但是降频它倒是挺在行的。发布会上 AMD 就吹着功耗降低60%多，实际测完我发现它还真没吹牛啊。 5950X 功耗230瓦，而我把 7950X 降到 5950X 性能，也就是 3.9G 频率的时候，它的功耗只有100瓦不到啊。可以啊，这个100瓦还是主板自动给的电压的，
如果我手动降压，甚至仅需88瓦就可以跑到5950X性能了。88瓦，你甚至可以把它压进游戏本里了。哇，这个能效真的是强啊！台积电5纳米永远的神。今天我测试完这个7950X和7700X之后呢，感觉这个心情是有点复杂的。7代 Ryzen 相比5代 Ryzen 的确进步了不少，但这个进步是花了2年时间达到的，而且主要靠的是台积电换工艺超频啊，架构层面的升级还是太少了。更重要的是，如今的英特尔已经不像以前那么拉垮了，12代真的很强，马上13代也要出了。那我觉得你 AMD 光是单核赶上12代的水平还是不太够啊。倒是能效方面，这一次的 Ryzen 表现得非常好，尤其是中低频下的能效，我感觉能够领先很长一段时间啊。明年 AMD 的笔记本会很有看头。现在这4颗 U 的国行价格也已经出来了，普遍比上一代低一点吧，但我觉得还是挺贵的啊。7950X你卖5499倒是还可以接受，但是你像7700X你卖2999，就算你优惠到2800吧，你专业软件不如2500的 12700KF 划算，游戏性价比又不如5800X3D 啊。最重要的是你板子得换，内存还得上这个 DDR5， 对吧？整体的成本只会更高啊。当然了， AMD 首发价格看看就好，等13代出来之后，这个价格肯定会掉的。对于游戏玩家来说，我就更推荐你等等了，最好是等到明年7000系的 3D 缓存版出来再来考虑，那个游戏性能会非常值得期待。好了，这一期关于Zen 4的详细评测啊，做到这里就差不多了。有没有觉得很充实的？如果你觉得我说的不错的话，一定要长按点赞，一键三连哦！也别忘了关注我们极客万的频道，也别忘了来我们的淘宝店极客万的店看看我们的各种周边，像这个鼠标垫，对吧？那我们下次再见了，拜拜。